对你的思念，它还在挣扎。我一个人停停走走，找不到出口。在那些和你错开的时间里，我骗过我自己，以为能换了你。预备备，五六七，走！普通妹妹，哥哥，日本妹妹，阿咪扎，帅气妹妹，哥。撒娇妹妹，哥哥哥哥，金刚妹妹，哥哥，我要亲亲抱抱举高高，哥哥，哎呦我的妈！你难道真的不喜欢我吗？嗯，滚远去！Can you remember any of the rap that you did? My money don't jiggle jiggle, it folds. I like to see you wiggle wiggle for sure, and make me wanna dribble dribble. You know, riding in my Fiat, you really have to see it. 6'2" in a compact. 我是山东的，山东青岛的，青岛话是怎么说？你听我来说一说。啤酒他说啤酒，蛤蜊他说橄榄，遇见美女你就说香门你上哪。夸你，你就对他说：“真彪一来硬，没文化真可怕。”我想喝西北风，可是我都分不清哪个是西北。哎呦我的妈！夏天要到了，又到了比生存的季节。我可不能输，我发誓，从今天起，我要天天泡在健身房。两分钟后，我去买瓶水，你继续啊。Later。走！哎哎，快起来，这不是在家。喂喂喂！哎，你这耳机声音是有多大呀？叫你这么多次都听不到。哎呀，我这是 OPPO Echo Air 2 Pro 蓝牙耳机，它能主动降噪，而且质感低频，双耳环绕。如临健身现场，带超长续航有28小时呢，带着它简直就是沉浸式健身，不被打扰。哼，带着这么好的耳机睡觉是挺沉浸的啊。那健身呢？我试试，我要天天泡健身房，可是我没说我天天锻炼呀。而且什么事情不都得慢慢来吗？你看我这 GSA 的小波浪健身裤，轻薄透气，还可以自行裁剪调节裤长，不管是健身还是在健身房躺着睡觉，都非常的舒服。点击左下角链接或者淘宝健身床单，带着我的同款裤子和耳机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不要打扰我，好了好了。见你的身了，拜拜。晚安，马卡巴卡。不要再问我今天怎么过了，我略过、错过、借过、难过，我闭门思过，我一笑而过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沉舟侧畔千帆过。不要再问我怎么过了。虽然哈，我今天什么都没有干，但是呢，还是辛苦我呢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觉得长相更重要，气质更重要。长相啊，明明长相更重要。你能不能不要惹我生气？我又不是故意的。你知不知道，你每次惹我生气，我就会长一根白头发。哦，难怪姥姥姥爷的头发全都白了。原来是被你气的。你管我矮不矮，难道你家靠大？你管我长不长，半价进出游乐场。你管我胖不胖，加个美颜都一样。你管我小不小，这么可爱上哪找？哎，你昨天是不是被狗咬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要不要去医院打个针呀？哎，不用啊，
嗯，好的。没事没事。你真没事吗？哎呦我的妈！